Alright， 僵尸大嘴不在的日子里，小鬼头好像越来越时尚了。古人言：士别三日，当刮目相看。哼，要不是老大经常骗我零花钱，我早就去度假游玩了。这次我是来收租的。什么东西？小鬼头，你有种再说一遍。我是来收租的，这里是我小鬼头的地盘。要钱没有？这个南瓜头免费送给你。你管他那么多，上天安排的最大了。岂有此理！竟然你无情的休怪我无礼了。看我铁腿大拳的厉害！我跟你们拼了！快带上你的南瓜头，听我指挥。不要啊！你们别过来，我身体不受控制了。最后贝贝有了意外收获，